我觉得银灰色要穿的好看是要看大家的搭配，搭对的话就会很好看。像我就拿来搭一个这种灰蓝色的下身，我就觉得非常好看，冰冰凉凉，又很适合现在的季节，又可以遮阳遮凉，非常适合大家。然后又做了一个我最喜欢的领子，可以露到锁骨跟我的项链，然后又不会过于太低，然后它又可以穿出这种，你只要穿一个小可爱就好了，有没有？有点微微透就好了。它的蓝色是海洋蓝，就是那种游泳池里面的海洋蓝，你呢就相信我吧，它穿下去是冰冰凉凉，完全遮阳遮凉，弹性的，然后不限身形，就这样随便套下去就非常好看了。然后呢，马来西亚的高温炎热这一件也保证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件的话它真的是属于就是很好穿的包心纱，而且它的弹性真的非常非常的好，然后我觉得穿起来是那种软软的，真的非常软，领口其实是做有一点这样子小领片的这种微开式的这种 polo 领的感觉，所以其实如果你们要搭配休闲鞋的话也是 OK， 它的弹性你看非常的大，它是做比较宽松，它不会小件，它只是做有一点点中短腰设计，但是也不会太短哦，因为它完全可以盖过裤头，差不多在你小腹这个位置。